哎，各位听众好啊，我们继续来讲这个东北抗联的故事啊，东北抗联的故事。那么今天继续讲这个杨靖宇啊，在南满啊，这个跟敌人的这个抗日斗争啊。那么当时呢，这个接着我们上回书接着说啊，那个当时的各路抗日军呢，在江南的会合啊，终于将敌伪军的目光全部吸引到了这里。那么1934年春啊，伪奉天省警备司令于志山啊，这是后来东北军当时第一批投降日军的这个将领。于志山呢，亲自挂帅，调集了警备军三个整旅，以及邵本良、王殿臣、于德甫三个支队参加。邵本良又来了啊。当时总兵力呢是10000有余，由伪第六旅长啊廖必臣啊任战场总司令啊，对江南啊游击区进行第一次大讨伐。那么这时候杨靖宇呢，也不是几个月前的杨靖宇了啊。现在他除了独立师以外，他还团结和指挥着1000余人的各路的这抗日武装啊。那便面对这个新的形势呢，他胸有成竹啊，敌人集中重兵啊，进攻江南新区，就给他分兵啊，分兵回师，这个磐石啊，划点老区，并在江南分兵破敌啊，创造了机会。那么这个杨靖宇的这个战术的一个特点就是啊，经常能捕捉到敌人的这个啊动向，然后迅速的，你啊这个来打我，我就去打你的弱点啊，这是杨靖宇典型的杨靖宇的这个战术特点，那么非常的有效。当时呢，他命令啊，这个朴宗翰啊，在一团少年营啊，加上苏建飞的游击营啊，跟天虎等山林队配合，打回江北去啊，重建和扩大江北根据地。李洪汪带上二团前往浏河啊、柳河、通化、临江三县啊，穿梭往来，给敌人来个四面开花。我带着司令部直属队啊，以临江、柳河、金川三县交界处的合理山区为中心，联合老长青。赵参谋长队啊，给敌人来个指东打西、指南打北，坚决的粉碎敌人的讨伐啊！那这就是杨靖宇当时发布的命令。那么4月20日夜啊，杨靖宇出击，统一指挥独立师司令部直属队和老长青、赵参谋长两支山林队啊，总兵力370人。那么三支队伍呢，由合理山区出发，向东翻越山林啊。第二天早上，突然出现在这个通化夹坪地区，向进山讨伐的伪军啊发动袭击。那么当时呢，迅速对敌人四面合围啊，数十名敌人当即被全歼。夜间，敌人这个部队呢就转移到另外一个地方宿营啊，他故意让人放跑了这个被俘的伪军连长，让他回去报告杨靖宇就要南下的消息啊。那么当夜，这个重要的情报呢就被传到了这个伪军总司令啊廖必臣那里。那廖必臣呢，急令伪军一个旅啊南移啊，在这个吉林和奉天两省的这个边界地带布防。那么杨靖宇呢，偃旗息鼓，迅速东进。在临江境内突袭防守三岔子的伪军，把敌人这一个重要的补给点给拔除了。那么廖必臣呢，闻讯大惊啊，急令南下途中的伪军回兵临江。就是杨靖宇这时候呢，已经潜入到密林啊，连续行军5天，由东向西进入金川打荒沟。那么正遇到百余名的伪军正从山下的沟里经过，他马上和这个老长青还有这个赵参谋长商议，那么从三面向这路敌人发动了攻击啊。当时呢，这个敌人已经长途行军，已经很疲惫了啊。那么当时又是这个被这个我们这个部队啊打了个埋伏啊。当时就根本就是啊溃不成军啊。当时落荒而逃。那么最后他们逃出去的呢，不足十个人。那廖必臣呢，当天晚上接到报告，又气又疑啊，他根本不相信杨靖宇怎么能在十几天之内长距离的出现在相隔几百里的好几个地方。那么为了消灭这支出现在金川的杨靖宇部队，他连夜命令进入柳河金川的伪军两个旅从几个方向对大荒沟地区啊实施合围。那么2天以后呢，伪军在大荒沟啊会师啊，可是这时候杨靖宇都不知去向。廖必臣当时气得大骂。其实杨靖宇当时并没有走远，他就隐蔽在金川河里的原始密林里休整部队。半个月以后呢，这支部队再次啊向东急进，跋山涉水，日夜兼程，于4月28日晚到达临江的林子头啊，以猛烈的火力伏击了一支从山里讨伐归来的这个伪军。那么当时呢，40余名伪军被击毙啊，其余20多名听见枪声，明白是杨靖宇又来了，干脆就举手这个缴械了。到4月末的时候呢，这各路进剿的伪军呢，就根本就士气就完全不行了。那么当时的廖必臣呢，也对自己在山林里边剿灭这个杨靖宇丧失了信心，那么写信给这个大汉奸于志山啊，请求离职养病。那么于志山也不得已，就让各路伪军返回了原驻地，结束了讨伐啊。这就是江南第一次反讨伐战斗啊，杨靖宇大获全胜。
那么敌人退却呢，就给杨靖宇有时间实施自己的另一个计划啊，就建设以合理山区为中心的后方根据地。但是合理呢，是位于金川、柳河、通化、浑江啊四县的交界地带的长白山腹地，山大林密啊，人烟稀少，交通困难，具有隐蔽性。所以呢，当时呢，这个五月和六月呢，杨靖宇就集中了两个月，秘密的经营这块后方基地，分散建立了独立师的修械所啊、被服厂、临时医院，储藏了东边道连环撞战中啊缴获了大量的这个物资。那么，为了保卫啊和管理这个不为人知的秘密基地，他还专门在这里设立了这个独立师的留守机关和一个数量不大的保安部队。那么，这个是杨靖宇的一个特点。杨靖宇在胜利的时候呢，他依然很清醒的知道，这个部队啊，一定要有啊给养，一定要有后援，要有后备的根据地。没有这个，那部队就是无根之水啊，那最终还是要失败的。所以当时每一次胜仗打赢了以后啊，每一次夺得物资以后，杨靖宇都会建立啊这个后方的根据地，后方的这个密营，然后储存他的物资啊，储存的物资。那么，这个策略呢是极度的高瞻远瞩的。那么最终杨靖宇最后失败啊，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他手下人的叛变造成了他当时建立的很多的密营啊就被敌人彻底捣毁了，所以部队就完全失去了给养，完全失去了这个后援和休整的地方，这是最终啊杨靖宇壮烈牺牲的一个很重要原因啊。那么在经营合理的这两个月，也使杨靖宇第一次有时间从战略上认真思考南满游击区的这个总体布局。在他的感觉里，只有不太巩固的江北游击区和以合理为中心的江南游击区是不够的，那么他必须再开辟另外一块游击区。那么这时候呢，他盯上了这个当时吉林辽宁边境地带的这个横人兴京清源驻县啊，那里也是群山蔓延啊，这个人烟稀少。那么所以六月末，当合理根据地的事情大致就绪的时候，这个杨靖宇就立刻率部南下，进入了这个横人啊横兴地区，开始经营南满地区的第三块游击根据地。那么杨靖宇呢，当时呢，这个发现这个已经918以后两年多的这个横兴地区呢，日伪的统治相对稳定。那么当时呢，为了这个重新激发当地人民的这个抗日热情，他决定联合当地的义勇军啊苏子余部，首先攻击啊敌防守薄弱的兴京县城啊，造成轰动性的影响，让当地的群众知道抗日义勇军还存在着，还在进行着大规模的战斗啊。那么7月2日啊，杨靖宇就率独立师司令部直属队直下兴京城啊，与苏子余部会合，拂晓时分发起攻城战斗啊。当时呢，因为敌情有变啊，当时两支抗日军没有将兴京城攻克，但是震动了整个南满啊，震动了整个南满。于志山当时急令正在养病的廖碧臣反刃啊，阻止杨靖宇南下。那么7月10日，廖碧臣率领数千名伪军从三面向活动在兴京的这个独立师直属队合围过来，啊，形势十分危急。那么12日夜啊，杨靖宇率部啊与行军中与一路伪军相遇，当即命令部队上山隐蔽，让敌人浩浩荡荡的从山下公路上走过，自己的率部啊一路急行军啊数百里，越过柳河啊金川两县啊，北上蒙江啊，会合山林队两省。突然发起了对蒙江县城的攻击啊！蒙江当时和兴京一个在东南，一个在西北，相距数百里之遥。那么哪座城下到底是真正的杨靖宇啊？又引起了敌人的争论啊！当时把敌人都搞晕了。这就是杨靖宇高超的这个指挥艺术。当时杨靖宇已经二下横兴地区啊，先后在这个横人八里店、四道岭子、大清沟连续的袭击当地的日伪军和亲日地主武装，那把这里变成了红白割据地区啊。同时为了不让敌人摸清他的真正意图啊，那么在进行这些战斗以后，他又一次北上柳河啊，兵临他的老冤家这个赵本良的老家孤山子。那当时他发现镇内的这个兵力空虚啊，守敌又十分大意，当即决定啊发起突袭。当时呢27日夜啊，他这个让部队换上伪军军服啊，大摇大摆的就到了这个镇外边，声称是邵本良派回来的部队，很轻松的就骗开了寨门啊，那么迅速冲进去，把伪军30多名全部俘虏啊，缴获了大批物资，而这批物资呢，就成为了建立这个横兴根据地的物质基础。那么至此呢，梁靖宇已经把吉辽边境的几个县啊，搞得天翻地覆了啊。当时已经升任为啊奉天省第二警备区司令的廖碧臣和他的日本顾问
接到孤山的失守的报告啊，当时半晌都说不出话来，都不知道怎么打的，这是怎么回事。那么当时呢，廖沛臣呢做出判断，说这个杨女是真的要南下击辽边境地区了，所以他调集当时奉天伪军的第二、三、五、六旅，共6000余人啊，半数部署在横人兴京，阻止杨女南下，半数进入吉安通化啊，对杨女进行第二次讨伐。那么当时杨靖宇呢，就是结束了这一个月的南北转战，率部北上磐石老区休整部队啊，筹划下一步的这个战斗行动。那么廖沛臣的讨伐大军呢，在东边道和横行山区讨伐了一个多月，连杨靖宇的这个影子都没发现啊，只好这个收兵。那么这个时候呢，回师磐石的一团和少年营啊，也搞得是轰轰烈烈。当时他们把游击活动扩大到磐石、伊通、桦甸、双阳、西安、海龙六个县。那么4月3日，一团一连在磐北啊对子北沟啊伏击了伪军的第14团啊以及磐石的伪警察大队，毙敌20名。6月1日呢，又和其他的抗日武装一起在永吉八区啊平岭，那么伏击了伪吉林军400人啊，毙伤敌伪军啊30多名啊。29日，一直活动在伊通的三连和少年营，在二道沟伏击了长春开来的伪军刘团模范骑兵连啊，打的敌人是落荒而逃。7月27日，二连在磐北围歼啊程德龙、烧锅啊反动会兵30余名，这反动地主武装，将其全歼啊。那么一团和少年营呢，在这段时间里还使自己的队伍扩大了一倍啊，与天湖等抗日武装一起成立了抗日联合军啊江北指挥部。那挥发江北啊老游击区得到了恢复。那8月，活动在金川和海龙的二团啊，在海伦山啊城镇附近伏击了一支日本汽车队啊，烧毁汽车23辆，击毙日军大佐以下官兵28人，缴获了大批的武器弹药。那么师司令部直属的游击一连、二连啊，南满第一游击营，就是苏建飞领导的一个游击营啊，也在清远、金川、柳河、富松啊、蒙江、辉南、桦甸啊这广大地区啊，到处的进行运动战啊，分散出击，打零就打，打兵就走啊。当时弄的这个四面开花，当时日伪军真是弄的这个搞不清楚到底这个啊这个敌人到底在哪。当地的群众呢，也感觉到这个抗日义勇军还在战斗，所以当时民心也大振。那到了1934年10月1日啊，对吉海路、沈海路、东边道地区的匪情日志啊印象深刻，又对奉天伪军数次讨伐一直不满的这个关东军，决定亲自出动啊，进行新的一次东边道秋季大讨伐啊。当时在他们要讨伐的匪首中啊，这时候杨靖宇已经升至第五位了。在他前面啊，依次是王殿阳、王凤阁啊、马兴山，还有一个大善人啊，一个山林武装。那么当时呢，是关东军出动了6个支队啊，数千名日军以及啊伪奉天军的全部。由当时奉天日军独立守备队司令官啊三毛指挥啊，总兵力超过了这个14000人。那么这次呢，日军呢不让伪军直接投入作战，只让他们重兵把守重要的城镇和交通要道啊，主要作战任务由日军自己来进行。与此同时呢，关东军又通过伪满最高当局严令各县的伪警察实施总动员啊，编成治安工作队，负责情报、保甲、收缴民间武器、查户口等事宜啊，对这个全体居民进行严密监视啊，防止这个通匪。那么当时这些呢，是从当时蒋介石进攻这个江西苏区所实行的这个堡垒政策中得到的启发，所以当时决定在南满各县试点推行所谓的集团部落啊政策。但是当时这在东北的老百姓里边呢，叫为归大屯，当时就把这个分散居住在山里和山边的老百姓呢，逼迫他们搬迁到日伪军事势力能够控制的地方，自建大屯居住啊。这种屯子里呢，住有伪军和伪警察，四周挖有深沟，沟内建有高墙，墙上建起炮楼，1天24小时有人警卫，居民出入必须持有证件，客人来往要经过严密的审查，老百姓进了大屯就等于进了这个集中营啊。那么所有不愿意归大屯的山民立刻被枪毙啊，房屋、家产、粮食全部烧毁。当时这个集团部落啊是非常恶毒的。他基本切的，他如果全面实行，就切断了啊这个所有的抗日武装和这个老百姓的联系，使得抗日武装就没有了给养啊，没有了支持，所以最终的抗联的失败呢，也和这个集团部落的这个政策有很大的关系。那么当时呢，这个抗日武装呢，在早期没有完全，很多人没有正确的认识到这个集团政策的这个可怕，
如果他们早期能够想出对策啊，能够让这个集团部落政策没有建立起来的话，那后来的那个局面就不会那么糟糕了，这是后话。那么日军进入抗日游击区以后，实行的是比上一次讨伐更加残酷的三光政策啊，仅在柳河一线几天之内就烧毁了房屋2600余间。那么进入山区以后，他怀疑所有的中国人都土匪啊，见到人也就开枪啊，不管抓住的是老人还是孩子，一律的捅死啊。当时呢，他们讨伐过后呢，很多的无人区啊，很多的无人区、无人村出现啊。那么当时呢，这个日军司令呢夸下海口，要在10天之内将南满的匪众啊扫荡干净。那么当时呢，日军的这种讨伐呢，就让当时名列讨伐名单前两位的李永军啊、王殿阳部和王凤阁部啊，受到了惨重的损失啊。那么当时王殿阳呢，首先奋起迎敌啊，出兵袭击通化，但是这个作战失利啊，部下被分化诱降啊，残部终于于次年日伪军春季大讨伐时完全的溃灭。那么王凤阁率部呢转战，屡遭挫折，最后剩下数百人遁入了这个通化地区的山林隐蔽。那么10月下旬，万余名日伪军对南满地区的第二次秋季大讨伐结束啊，当时南满各县是尸横遍野。当时的独立师呢，也是面临了这个严峻的考验啊。为了这个战胜敌人的讨伐，当时这个杨靖宇表现出了高超的战争指挥艺术啊。他在日伪军大批集结啊，讨伐即将开始之际，他就已经命令独立师各部做好了反讨伐的战斗准备。那么合理后方基地的第一次啊，在他的反讨伐计划里占据了重要地位啊。在优势敌人的进攻面前，他选择了带领全师隐蔽啊。这个当时他就问他开会啊，他就问他的部下说，你们想想现在敌人会以为我们在什么地方。那么李鸿光当时就说啊，最近我军频频的南下吉辽边境，至少廖碧晨会认为我军隐藏在这个横人和兴津一带啊。大家也都同意李鸿光的说法。那么所以呢，这个杨女说，那我们就加重敌人的这种错觉，把鬼子从合理地区引开。所以呢，九月下旬，日军的讨伐尚未开始的时候，杨靖宇就一面命令着独立师的各部主力啊，向合理基地秘密转移啊，分散建立秘营隐蔽。一方面，他又亲自率领独立师司令部直使队70余人，第三次南下横人兴津，在横人的八宝沟啊，突然出现，向一队正在调动中的日伪军发动袭击。在战斗中呢，杨靖宇故意的暴露身份啊，带头挥舞双枪冲杀，一战毙敌20多人。杨靖宇个子高，1米9几啊，而且是善使双枪啊，所以他一出现的话，很多人一看就知道，哎，那是杨靖宇啊。所以随后呢，这支部队转移到兴津大荒沟啊，突遇大批敌人，两军交火啊，战斗十分激烈。当时日伪军呢得到情报说这个队伍里有杨靖宇，就从三面包围过来啊，当时就大喊要活捉杨靖宇。杨靖宇举起双枪啊，大喊冲锋，率领全队向其中一路啊发起冲击。那么一阵枪战和肉搏以后，敌人死亡惨重啊，狼狈后退，就眼看着杨靖宇呢跳出重围，向东遁入了这个山林。那么10月1日呢，这支部队呢又突然间又重返兴津啊，在库仓沟、大北沟两次与日伪军激战，敌人此时伤亡数百啊，他马上认定这个杨靖宇的主力就在横人兴津，派出大队人马，气势汹汹啊，一条沟一条沟的进行拉网式的清剿。而这时候的杨靖宇呢，反而连夜急行军啊，悄悄回到了合理基地隐蔽起来。所以日伪军连杨靖宇的一根毛都没有抓到啊。杨靖宇呢，他在作战中呢，他往往都是这么做，就是说他让大部队啊进行隐蔽，同时他率领小部队啊进行突袭，给敌人造成错觉，好像杨靖宇领着大部队在那个方向上，然后他能够迅速，因为他带的是小部队，他能在迅速的引起敌人注意力以后呢，迅速带着小部队啊隐蔽着回归那个基地。他这种战法呢屡试不爽啊，这也是杨靖宇高超的这个指挥艺术。但很可惜啊，但后来依然是因为叛徒的这个出卖，所以呢杨靖宇的很多战术呢就是被敌人所知晓，所以呢这对后来的杨靖宇的牺牲呢也是起到了很大的这个负面的这个作用。那么满洲省委当时密切地注视着杨靖宇的战绩啊，密切地注视着杨靖宇的战绩。当时呢魏抱一呢已经不再担任书记了啊，新任的书记由李耀奎啊担任。当时呢，新省委对杨靖宇和一军独立师取得的成就呢，非常的满意啊，而且振奋。而且当时呢，杨靖宇的英名和故事呢，就被传到了当时的中央苏区，江西的苏区。所以在1934年2月，中华苏维埃第二次代表大会在瑞金召开的时候呢，杨靖宇就当选为中华苏维埃中央政府执行委员会委员。
那么当时五月份呢，这个满洲省委给杨宁宇的新指示就是建立满洲南满特委啊，将独立师扩建为两个师啊，正式完成创建东北人民革命军第一军的任务啊。那么10月5日，南满党的第一次代表大会啊，在杨宁宇的主持下召开。那么会议总结了当时南满的工作啊，决定成立这个南满临时特委啊，临时特委。当时呢，选出了这个李东光为书记的这个特委啊，特委。那么当时呢，也通过了省委建立东北人民革命军第一军两个师的提议啊。11月7日啊，第一军正式成立，杨宁宇任军长兼政委，朴汉宗啊任参谋长，宋铁岩为政治部主任，全军下辖两个师啊，一个军部直属保卫队和一个教导团。一师呢由江南地区部队编成，下设356团，师长兼政委李洪光。二师呢由江北部队编成啊，原拟组建789团，后来实际组织起来的只有一个8团，师长兼政委曹光安啊。李洪光、曹光安是当时杨宁宇手下两个这个杰出的战将。那么当时各师呢，这个一师呢是以合理地区为根据地啊，在通化、临江、柳河、兴京、横人啊活动。二师呢以挥发江南一带的蒙江、金川、抚松为根据地，中心活动区域为江北的盘南、西安、海龙、伊通、永吉、桦甸等地。军部率保卫队和教导团啊，在各地啊，这个看哪里有需要哪里活动，指挥全军啊开展游击战争。那么一军的编成呢，是南满游击战争史上的一件大事啊。这说明当时这个党领导下的这个南满抗日武装啊，就终于啊由弱变强，进入到一个这个可以的独立啊进行武装斗争的这么一个时间点。那么当时呢，杨宁宇在这个建军之后呢，分三路分兵啊，二师回兵挥发江南北，一师呢离开合理基地，再下横人、兴京啊。那么经营另一批这个秘密营地啊，他自己呢留在合理地区，对付呢这个时候又来骚扰他的这个谁呢？就是邵本良啊，邵本良。这时候邵本良呢已经升官了啊，不再是营长，而是东边道警备司令，手下有一团人了。当时他人多枪多啊，又有日本的人撑腰啊，当时非常的嚣张啊，四处扬言要剿灭杨宁宇，报一箭之仇啊，一箭之仇。那么杨宁说：“行，你小子来吧，来了我再给你点苦头吃吃啊。”于是11月25日，他率军部的直属部队和一师一部啊，进入到通化三岔河地区。他故意露出破绽，让当地的汉奸向日军和这个邵本良报告。那邵本良呢，又傻乎乎又上当了啊，在率领着千余名的伪军啊，浩浩荡荡杀来啊，又进入到了这个杨宁宇的伏击圈啊。杨宁宇一个打字。当时这个全体指战员啊一起开火，30多个伪军当场毙命啊，吓邵本良吓得这个滚鞍落马，这趴在马屁股后头啊，命令伪军反攻啊。那杨宁宇呢并不恋战，带领全队迅速的向长白山深处退去啊。这邵本良也很牛啊，他这个一看这个杨宁宇跑了，撤退了啊，他就哈哈大笑啊，他认为杨宁宇怕了他了啊，怕他人多不敢与他战，败退深山。所以他就带着这个伪军呢，就尾追着杨宁宇的脚印进了深山。那么当时呢，杨宁宇呢留了一支小部队啊，就说你们的任务就是牵着他往前跑，往前走，走得越远越好，明白吗？那么那个小部队的指战员说明白，坚决完成任务。所以他们就始终在邵本良的前头啊，吊着邵本良啊，一边虚张声势，一边这个牵着邵本良往这个深山老林里走。当时杨宁宇呢率主力的一路啊向西急进啊，进入柳河。12月3日啊，再次兵临这个邵本良的老巢孤山子，发起强攻，又一次啊攻占了孤山子，缴获了大批弹药。这也是这个邵本良这个又一次这个被杨宁宇抄了老巢。当时这个邵本良气的是口吐鲜血啊，自此他的气焰一落千丈。那么杨宁宇的行动对南下的一师呢起了掩护的作用。11月末啊，李洪光带一师主力啊，神不知鬼不觉的向南猛插。越过浑江、吉安，突然渡过鸭绿江，进入朝鲜境内啊，攻占了日寇统治下的罗山镇。这李洪光呢，李洪光就是本来就是朝鲜人啊，他从自小就离开了他的这个流落出朝鲜，到了中国东北。这次呢，他回到祖国的境内啊，结果呢，他本来想呢出其不意打一次胜仗啊，解决全市的冬装问题啊，结果在国际上造成了很大影响，因为。这个是很久了啊，在这个朝鲜都没有响起过这个抗日的枪声。那么当时呢，就有十几名青年立即的报名参军啊。第二天呢，一师就满载了战利品回到了鸭绿江的西岸啊。
按照杨靖宇的嘱咐啊，秘密的潜在横清山区，在地方党的配合下经营这块根据地。这是一军部队第四次南下横人庆境啊。经过一个多月的努力啊，这个横行根据地啊初具规模。这个杨靖宇呢又获得了一个新的战略的立足点。那么这个时候就是1935年了。1935年的初，随着其他的抗日武装的这个当时的被相继的这个溃败，杨靖宇终于啊成为了日寇在南满地区的头号强敌啊。